喂，静凯，你即晚安怎？你通伫倒位？好，我念去。你即摆是安怎？我去志玲所在等船头家，结果伊无来，煞来一大堆台湾的公安，我亲目睭看到，我招一同乡拢去互伊掠去啊！那你即摆是要安怎？我甲你要当的钱拢款好啊，拢伫咧遮，15万。你要赶我走？我希望你会当平平安安转去，安尼对你、对我拢好啊。我歹志啊！我不爱你这钱啦！我要甲你做伙，你伫咧倒位，我就伫你倒位。我要随时看到你，因为我就要甲你做伙。这是无可能。小叶，后面有人，你甲支叫起来。阿母，小叶，伊是啥物人？伊毋是你讲的直销公司的客户吼？原来你是咧骗我！这人跟你什么关系？伊是钱嘛，我是小叶阿兄，我叫做郑凯啦。小叶阿兄，这哪有可能啊？小叶，伊是毋是你伫台湾搁生三个男朋友？毋是啦，无伊的单位，哪讲啊遮好？无啦，钱，你误会啊啦，因为我要去厦门哦做伙生意，所以毋才会晓讲台湾话。这到底是安怎？那钱嘛，我是坐渔船过来啊，想讲来台湾看有机会当做事，趁钱就去啊。坐渔船啊来趁钱？安尼，啊你毋就是？是啦，钱，我是偷渡来的，你敢会当可怜我，互我留伫遮？这阿兄，你安尼会互阮足为难的。小燕，敢讲你嫁予台湾人，就无爱令我这个大陆来的亲阿兄吗？小叶，既然是你的阿兄，算是阿舅啊。阿舅啊，小叶，这大路头啦，咱转来厝遮讲较妥当。钱，多谢，多谢。钱嘛，拢是我唔对啦。我知影小燕哦是找理由咧骗你哦，我就起啊将这钱拢等咧涂骹的啦。搁再老讲哦，我袂当讲不用不白摕你的钱嘛，对唔对？小叶，大陆妹，你今仔毛无这个环保来给你修理吼，你唔知影我咧厉害啦？哎呦，莲花，你那咧是创啥？师傅了，这个代志你免管。今仔这阮翁仔某啊，是要来替你出气的啦，要来贴话。这个大陆新妇爱钱无情无义，进入去啦。哎呦，唔得你啦！师傅啊，你笑不要？师傅，你笑不要？我有尴尬啊！讲啊，你有尴尬啊？你想啥？啊你是什么人？哦，潘清清。阿英姐啦，是的啦，伊是阮阿兄啦，拄按大陆来，有话好好讲啦。啥？伊是恁阿兄？师傅娘啊，因阿兄按大陆来，台语来讲遐标准啊？啊，伊讲伊北去厦门做生意啦。大陆来的，你偷渡客啊？哟，昨暝报告新闻有报啊，讲你海边啊掠了几个土著客啊！去，赶紧去跑所，叫跑所掠伊，跑所啊唱广告。对，报警察。小蛋，啊你大声啥？哟，啊滚头毛地下大粒，你小跑，
较早你拍屁的啦，别小跑，我也袂拍死你啦，来啦！哎呦，哎呦，误会啦，这拢是误会啦，你哪唔通安尼啦？哎呦喂，师傅，听我讲啦，水外口再讲，来，哎呦，忘记了啦，即摆是我师傅了去了，啊那无你赔就将，你跟说。小燕，你是讲因对你有偌客气，对你有偌好，今仔我总算是亲目睭看到。唔是安尼啦，你莫搁讲啊！小燕，我原本就是你过着少奶奶的生活，委屈你啊！真该，我搁安怎讲？什么嘛是别人家后，咱以后袂当搁安尼啊！师傅娘啊，有要紧无啦？师傅娘，你扫到安尼，啉一下茶啦，莫生气啦。师傅娘啊，啊你最近是安怎啦？较袂着特别艰苦。我知，食老啊，但是气着、忍着，眼看唔着读掉，定定会艰苦。啊，知影是安怎？这2万块无用着，即摆行李，即摆算5。你若是爱我身体好，我拜托，以后吼，莫搁去甲小燕找麻烦啦，好无？我是要安怎讲，恁才会了解。师傅娘，唔是你要安怎讲啦，你莫生气，你先冷静落来听阮讲好无？对啦，师傅娘啊，啊每一摆你若讲到小燕，你就头壳冒伫咧烧，因咧踅来踅去，转来转去，咧转袂出来。甭管食清啦，就准到讲你的上去哦，我嘛是要讲啦，我无希望讲你咧继续搁聊落去啦。讲，有啥物话，做你讲。师傅娘，唔是阮爱讲，你莫艰苦啦。师傅娘啊，钱的代志先莫讲啦。啊，毋过即摆你为着小燕，甲迄个土拄客藏伫咧厝，你爱知影，这是犯法，会互掠去关呢。啊，无要安怎？小燕的阿兄是阿舅是亲情呢，我敢袂使报警察去甲掠去？那会袂用诶，上好是连小燕顺纸掠转大陆啦。因为你规家口啊拢串通好势要来害你，啊你还搁咧小情。小燕嘛唔知影因阿兄会来，这甲小燕无关系，你唔通乱讲。吼，小燕的话来听的吼，高赛会食的啦，因都是拢串通好势啦。啊若无小燕伫前要创啥，伊就坦白甲你讲好啊，他就甲你用骗的啦，啊佫害你那死计迄地咧装钱。小燕阿兄钱伊也无爱啊，即摆毋是伫咧遮，拢嫌我。都是钱行哩，咱更加爱注意啦。我毋是讲遐大陆人大家拢歹啦，独独就是惊因即家口啊吼，无好有阴谋啦。对啊，阿兄讲的无唔对哦，你爱注意，一定有阴谋的。师傅啊，啊你生气哦啦？无啦，我也是甘愿相信，人是互相的啦。我相信，只要我甲阿景啊对小燕好，小燕同款嘛会对阮好才对啊。应该是安尼无有对啦。师傅啊，啊你要对啦？我要来去买菜啦，啊毋知影小燕阿兄爱食啥？我啊，师傅娘敢若食老伫咧老天讨哦，骨力烦恼讲迄个土拄客要食什么菜？哦，真正是感恩的。什么感恩？嗨啊啦！心爱的，再回来。
已经是别人的宝。那敌问到，我会报警。你要创啥啦？你要偷物件，物件摕就好走啊！你就是陈小景，你哪捌我？你那是志远啊！你不是做老师的，谁要是结张伟？你到底要创啥啦？你是啥？我是小燕的，我是小燕阿兄啦。我为大陆这时阵，偷渡过来这要做事。你若无发现我，你用打电话叫警察来抓我。你真正是小燕阿兄？我唔是，我真正希望我唔是。但是，我请问，你是凭啥娶小燕啊？哈？像你这般的人，你敢有才调互伊幸福？伊伫台湾互人欺负的时阵，你敢有才调照顾伊？什么是幸福？我想大家看法拢无共。小燕叫我会幸福，我唔知影，因为我袂当代替小燕回答你。只有小燕家己知影心内感受。俺等下倒转来，做阵问伊爱好无？阿母，你也来买菜啊？安尼，恁阿兄毋着家己一个人咧厝诶？嗯，我毋知影伊爱食啥，凊彩买买。阿母，真歹势，又搁甲你添麻烦。若讲啊麻烦，恁阿兄真正是麻烦啦。家己的人，我嘛想要甲斗相共，啊，毋过伊偷渡过来，这算是犯法的呢。到时阵牵连着你，牵连着阿景啊，是要安怎？我嘛毋知影。我看你也是放伊转去啦。这个钱我同款留咧互你用，你若有需要，随时甲我讲。阿母，多谢你。咱来等。你这阿兄是毋是甲你真亲啊？亲啊，是阿兄哪会袂亲？阮两个自细汉感情就足好诶。也毋过阿景来看我诶时阵，伊拄仔去厦门做生意，所以阿景无看到伊。安尼啊？阿兄，我拜托你食饭好无？小燕，是安怎你从来无甲我讲过？讲上景歹脚歹手是结账费。我问你，讲像伊这般，有法度互你幸福？伊讲伊无爸，唔敢回答我。伊叫我问你，今晚请你讲，像伊这般的，敢有法度照顾你，互你幸福？我足幸福的啊！将来拢无人像阿母和阿景安尼对我遮尔好，遮尔体谅我。我嫁予阿景，真正足幸福的。小燕，这敢是你的心内话？我过了幸福，哎呀，你应该替我欢喜对吧？
小燕，你变啊，连这煮菜的口味都无共款，这个菜连一个咸姜都无放，你搁食会落？一半嘛无咸姜啊，一半嘛无咸姜啊，小燕，你有免变啊伤紧啊？像这款这么歹食的菜，你搁肯食，搁食到安尼津津有味。阿母，时间无早，我要去上课。你去甲菜店插者，加一寡环境，唔通互恁阿兄食了袂惯势。你嘛甲阿舅苦劝者，可能伊是伤过紧张，才会遮过分。伊若搁安尼落去，咱无可能留伊伫遮。静开，你哪安尼啦？心爱的，心爱的，再会啦，再会。阿母，我看规气我给你插啦。咱若安尼做，伤害到的是小燕娘呢。安尼以后，你要安怎甲伊转去伊的外境，见伊的亲情朋友？小燕，你困无？卡水来困，我要浪费啊！小燕，是要做啥？我当是要在你讲放开。我要上好，我要知影，你是我的，我要让你是我的。放开！是安怎？是安怎？我是甲你讲过啊，我即摆是人的家啊！你这是要害我真世人对不起我的良心是无？你气啥是？我无气啥，我真清楚。小燕，趁怎无啦？咱摕你10几万，即摆就等去大陆行。真假？咱是同毋是共同的，咱哪会当做这种代志？为着你，什么代志我拢敢做。行，你即摆对我行。